带你们看看东北人是怎么吃草叶子和树叶子的。我妈说再不采，过2天就老了，一到春天就馋这一口。我妈说今天上山采点刺骨架，找我老婆你二娘家，你二娘那个也去，咱们一起有伴儿。进山了，这山真大呀！妈，你们都采的这是啥呀？山茄子，啊回家炒蘸酱吃，凉拌吃，清香。啊，这就是山茄子，嗯，长得挺像茄子秧似的，还紫裤呢。对呀，哎呀，这个嫩了，可好吃了。这叫山糜子，都有点放叶了。哎呀妈，真好。姑娘，你看看，嗯，这道边长这个，你认识这是啥菜吗？不知道。这叫山菠菜。啊，这个熬土豆吃，熬汤，都可光溜了，可好吃了。嗯，真好啊，绿油油的。咱换下一个山，这个山没有刺骨架好吗？这山没有啊。我们这个山泉水多清澈。这个就是猴腿子。嗯，这个小时候我吃过哈。嗯，这个就跟蕨菜似的。嗯，看妈我采的，好不好看？山精呢，山糜子。嗯，爸你走累挺了。那走累了，这做摘有的是。我那几个娘他们走的可真快呀，嗯呐，咱跟不上啊。你说这都是采这个东西的时候可要慢慢采呀，全是刺儿，可扎手了。爸，人说这个还是中草药呢，它中药，中药。治疗洗澡血管的。你看葡萄牙姑娘，好吃，炸完甜丝儿的这个。这个啊，那蘸酱吃。这能吃吗？能吃，我闻着它还有味儿呢，这是什么菜呀？山间菜。啊，行，能吃给它带走。看，多漂亮！有点追不上它了，采来的这都是这帮娘采过的。他们剩下的这也不小。采的也不少了。我爸娘说这是山菌菜，还挺粗壮的。这还有，这几个好不好？继续走。这么粗，这一个，这也有。真漂亮，看着小花，看着天空，这太阳，这树木，多漂亮，好香。漫山遍野的杏花，真漂亮。一天收获不少。嗯。这半夜都在搬。这是今天采回来的山菜，老妈给它焯完了。爸，咱上这一天山，真是饿了哈。那能不饿吗？这敢干一天活了。一天蹬着的，这一天的，早上到现在呀。看，来一口。嗯，好吃。这一大口造的香，真香啊！